是第一家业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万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报难调制。俱甚远兮，邪见深，魔强法弱，多怨害。闻说如来论教门，恨不灭除令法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竹法丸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灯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在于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勇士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堪秘诀。有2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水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甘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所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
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鱼兔惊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翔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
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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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或学今